各位朋友，主内的兄弟姐妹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葛素林修女，我好高兴今天可以跟大家分享这个强年期第十四期礼拜二的福音。今天是马窦福音第九章32-38节。也在今天的福音跟昨天的一样，耶稣治好一个附魔的哑巴。我在想，我们反省今天的福音，我们可以想到我们的日常生活。你有没有害怕哑巴？或是有没有一点害怕？你认为有些人被魔鬼控制，这样的人，无论是哑巴或是附魔的哑巴，好像没有家人，没有乡下，没有什么朋友，真的没有归宿感。这个人真的是无家可归的，所以我们可以同情他。不过无论我们的感受怎么样，我们还看耶稣，因为他是我们的榜样。他们对这个附魔的哑巴，他不怕。我们要问，为什么耶稣不怕？我自己想，是因为耶稣有一个很大的内在的自由。那这个内在自由有什么意思呢？我的意思是说，耶稣对天主给他的使命非常非常的清楚，也因为他很清楚，他可以面对什么样的挑战或是任何的要求，因为他要大家接受天主要给他们的喜乐跟平安。兄弟姐妹们，这个喜乐，这个平安，真的是这个救恩，是这个救赎的意思。天主要我们过一个很平安，一个很和谐的一个生活，也跟大家在一起有一个共荣。也这个喜乐，这个共荣的一个部分，就能够承认我需要耶稣治好我的某些软弱的这个部分。所以耶稣就是面对这个人，也治好他。我们不知道耶稣怎么做，我们也不知道他讲什么话。不过还有两件事情我们可以承认。第一，这个哑巴他开始讲话，还有众人都好惊讶。可能跟这个礼拜天的福音一样，耶稣在拿撒勒就是讲道理的时候。所以好，我们再反省一下，这个哑巴的意义到底是什么？我们知道是一个没有办法讲话的一个人，也没有讲话的理由有很多，可能就是一个身体上的因素，或是一个心理上，可能就是没办法很容易就是找到的。在耶稣他的时代，有些人认为一个哑巴可能就是被魔鬼控制，或是撒旦的因素，不过真的不是这样子的。所以我们要反省，这个哑巴有它的内在跟外在的因素。现在，亲爱的朋友，我给你一个机会反省你自己的生活。内在的哑巴，你有没有心理上的一个悲痛，一个愤怒，一个难过，或是一个恐惧感就控制你的生活？或是你是不是一个外在的，因为外在的因素，你就是变成一个哑巴？可能你被人伤害到，或是有这个被出卖的一个经验，或是另外一个事件，就是给你自卑感，或是给你有些罪恶感，也就是不让你讲话。今天福音，耶稣就是问你，你是不是以为被附魔的哑巴？你在生活中有没有什么人或是什么事件不让你讲话？所以今天我们来反省，我们来祈祷。仁慈的天主，我们接受
今天的福音，耶稣所做的。我们求你派遣你的圣神，给我们那份勇气，让耶稣洁净我们，解放我们，把我们心里的布条放松一下，给我们主内的内在自由，让我们能够讲话赞美天主，也见证耶稣基督是我们的主。我们求你，因耶稣基督之名。